原标题：克兰普卡伦鲍尔被选举为德国基民盟新主席。12月7日，在德国汉堡，德国基民盟新任主席安妮格雷特·克兰普卡伦鲍尔在胜选后致意。当日在汉堡召开的德国基督教民主联盟基民盟全国代表大会上，基民盟秘书长安妮格雷特·克兰普卡伦鲍尔被选举为新一届党主席。新华社记者丹雨琦社12月7日在德国汉堡，安妮格雷特·克兰普卡伦鲍尔昨在会议开始前与德国总理默克尔交谈。当日在汉堡召开了德国基督教民主联盟基民盟全国代表大会上，基民盟秘书长安妮格雷特·克兰普卡伦鲍尔被选举为新一届党主席。新华社记者丹雨琦社12月7日在德国汉堡，克兰普卡伦鲍尔前昨在会议开始前与德国总理默克尔前中交谈。当日在汉堡召开的德国基督教民主联盟基民盟全国代表大会上，基民盟秘书长安妮格雷特·克兰普卡伦鲍尔被选举为新一届党主席。新华社记者丹雨琦社12月7日在德国汉堡，德国基督教民主联盟基民盟新主席克兰普卡伦鲍尔昨在胜选后接受德国总理前任党主席默克尔祝贺。当日在汉堡召开的德国基督教民主联盟基民盟全国代表大会上，基民盟秘书长安妮格雷特·克兰普卡伦鲍尔被选举为新一届党主席。新华社记者丹雨琦社12月7日在德国汉堡，德国基督教民主联盟基民盟新主席克兰普卡伦鲍尔在胜选后致意。当日在汉堡召开的德国基督教民主联盟基民盟全国代表大会上，基民盟秘书长安妮格雷特·克兰普卡伦鲍尔被选举为新一届党主席。新华社记者丹雨琦社12月7日在德国汉堡，德国基督教民主联盟基民盟新主席克兰普卡伦鲍尔在胜选后发表讲话。当日在汉堡召开的德国基督教民主联盟基民盟全国代表大会上，基民盟秘书长安妮格雷特·克兰普卡伦鲍尔被选举为新一届党主席。新华社记者丹吕奇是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